哈利路亚！真个真正感谢主，弟兄姊妹、阿哥阿弟、阿公阿妈，你人大家好，咱会使去一摆来线上参加咱福建聚会，这是真正大个福气。感谢我老主，我知影你人有可能是有诶是头一摆来到咱福建聚会，若是你头一摆来咱福建聚会，你是咱个嘉宾，我会代表咱教会主任牧师邝宝亮。啊，咱个副主任牧师邓妍妍来欢迎你参加咱福建聚会。咱嘛是希望你每一个拜六会使伫线上参加咱这聚会。感谢主，今日我相信咱大家拢总是真喜乐，对不对？因为咱圣经，咱这腓立比书第四章第四节，咱个保罗个安尼话甲咱讲，爱常常靠主，爱喜乐。咱嘛知影伫这个帖撒罗尼迦前书第五章十六节，保罗嘛是继续摆甲咱讲，咱爱。常常的喜乐，所以弟兄姊妹，我相信你今日有真正好的心情，你有喜乐的心，对啦。咱今日有这个机会伫线上参加这聚会，咱爱带着喜乐的心，尤其是咱有这个机会会使来俄罗斯，会使来听主的话语，会使做定来祈祷。咱即阵爱开始的，就是爱来俄罗斯主。咱主是配得一切的敬拜个俄罗的，伊是咱的上帝，伊是听咱的主，所以好无？咱即阵做定来祈祷，来将这敬拜到主的手中，来咱做定来祈祷。特别上帝，真正感恩，今日咱搁一个机会伫线上参加这福建的聚会，咱说做定来敬拜你主啊！你配得咱一切的俄罗敬拜，所以主啊，咱将祈祷，咱所唱的每一条歌，咱的歌词是代表咱心内爱对你讲的话，主啊，咱真个真感谢你，咱跟你讲主，咱爱你，咱跟对你道路到永永远远，感谢主，将这敬拜时间交在你手中，奉耶稣的名祈祷。阿门，阿门，感谢主。所以即阵咱欢欢喜喜，带着真正喜乐的心来敬拜来主，将这时间交予耶稣牧师来带领咱。哈利路亚，大家好，真正欢喜，咱两个会通做阵来俄罗敬拜，咱两个真正欢喜，今仔日有咱来会听牧师跟咱做阵敬拜。嗨，大家好。是啦，大家好，来咱两做阵来敬拜，阿门。这多年信耶稣，经过风，经过雨，有目屎，有艰苦，祈祢求主的看顾，主爱我，才知影，就专心听主声，有喜乐，有平安，有主听。主甲我三做伴，风雨日子无摇拽。主恩情安慰我，主的话引带我。有主同在无孤单，朋友心内你会知影。虽有伤，虽有痛，有耶稣斗阵行。这多年信耶稣，经过风，经过雨，有目屎，有艰苦，祈祢求主的看顾，主爱我，才知影，就专心听主声，有喜乐，有平安，有主听。有主甲我三做伴，风雨日子无摇拽。主恩情安慰我，主的话引带我。有主同在无孤单，朋友心内你会知影。虽有伤，虽有痛，有耶稣斗阵行。有主甲我三做伴，风雨日子无摇拽。主恩情安慰我，主的话引带我。有主同在无孤单，朋友心内你会知影。虽有伤，虽有痛，有耶稣斗阵行。
主耶稣在我心，安慰我，予我生命，赐我平安，赐我喜乐，行过风雨路，伊的明白，伊拢了解，拭去我的目屎，予我真实在。来，主耶稣，主耶稣在我心，安慰我，予我生命，赐我平安，赐我平安，赐我喜乐，行过风雨路，伊的明白，伊拢了解，拭去我的目屎，予我真实在。哟啊哟啊，风雨吹袂倒，牵我听我永远的照顾，伊是我的信心，是我的帮助，坚强我的心灵，耶稣真是好。主耶稣在我心，安慰我，予我生命，赐我平安，赐我喜乐，行过风雨路，伊的明白，伊拢了解，拭去我的目屎，予我真实在。哟啊哟啊，风雨吹袂倒，牵我听我永远的照顾，伊是我的信心，是我的帮助，坚强我的心灵，耶稣真是好。哟啊哟哟啊哟啊，风雨吹袂倒，牵我听我永远的照顾，伊是我的信心，是我的帮助，坚强我的心灵，耶稣真是好，坚强我的心灵，耶稣真是好，坚强我的心灵，耶稣真是好。是啦，感谢俄罗斯，那个耶稣实在是好，坚强那个心灵，和那人下趟时时改到顶，因为只要咧心内边有耶稣，那人就有平安，那人就有喜乐，那人就有主的同在。各位来到主的面前，来俄罗斯。在我的生命，我就永远袂惊吓。风雨遐尼大，狂野遮尼宽，有你同在无忧愁。若是有你在我的生命，我就永远袂孤单。有你三做伴，甲你斗阵行，充满温暖袂寒。海水会打，石头会烂，你的疼痛无变化，甘愿为我受尽拖磨，将我当作你心肝。海水会打，石头会烂，你的疼痛无变化，
阮真正大怎样感谢，一生甲主念想我。若是有你伫我的生命，我就永远袂惊吓。风雨遐尼大，狂野遮尼宽，有你同在无忧愁。若是有你伫我的生命，我就永远袂孤单。有你三做伴，甲你斗阵行，充满温暖微寒。海水咧打，石头咧烂，你咧疼痛无变化，甘愿为我受尽拖磨，将我当作你心肝。海水咧打，石头咧烂，你咧疼痛无变化，阮真正大怎样感谢，一生甲主念想我。海水咧打，石头咧烂，你咧疼痛无变化，甘愿为我受尽拖磨，将我当作你心肝。海水咧打，石头咧烂，你咧疼痛无变化，阮真正大怎样感谢，一生甲主念想我。阮真正大怎样感谢，一生甲主念想我。是啊，若是有主耶稣伫咱生命，咱人就无有惊吓，咱人就袂会有孤单，咱人莫搁再回头看后边的事，咱人要来向着头前来跟随耶稣，咱人要来跟随伊行，因为过去的已经是过去了，咱人要来仰望头前，有主耶稣的引带，咱人就有信心行一条路。阿门。暗的城市，看袂清要对倒去，每一日步步沉沉。主你是头前的灯，是我的光，黑暗关系你拢得胜，不变故管他，不免惊路途遥远，不免顾愁烦，因为有耶稣作伴，无可回头看呀，无顾三心两意，全心全意跟对主，向着头前行。无论艰苦困难，你是我的快乐，我要甲主耶稣斗阵行。黑暗的城市，看袂清要对倒去，每一日步步沉沉。祝你是头前的灯，是我的光，我不管世你拢得胜，不免顾管他，不免惊路途
欢，因为有耶稣作伴，无可回头看呀，无可三心两意，全心全意跟随主，不着头前行。无论艰苦困难，你是我的快乐，我要甲主耶稣斗阵行，不免顾怨叹，不免惊路途遥远，不免顾愁烦。所作伴，无可回头看呀，无可三心两意，全心全意跟随主，不着头前行。无论艰苦困难，你是我的快乐，我要甲主耶稣斗阵行。我要甲主耶稣斗阵行，我要甲主耶稣斗阵行。感谢罗主，主啊，有人无可爱回头看，有人爱全心全意，不是三心两意的来跟对你。主啊，带领人向着头前行。无论是偌艰苦，无论是偌困难，你是有人会快乐，你是有人会帮助。主啊，我人要跟对你，甲你斗阵行。感谢俄罗主，感谢俄罗主。底下这边，我以上你看的敬拜主，真的是真正真正祝福，真正真正福气。咱爱知影，主伊爱咱，会使，但你计使你看来俄罗伊来敬拜伊。伊是咱个上帝，伊是万王个王，万主个主，感谢主。那么真个感谢主个带领，可能会使看到新加坡个即个病毒个疫情，真个是真正真正受到控制。咱每一日爱会记用淡薄仔时间来祈祷，所以咱大拜六个即聚会，咱嘛得用淡薄时间来为着即个病情来祈祷。感谢主啦，真个咱个新加坡即阵真正侪人开始有啥物？有去拍针了啦，这防疫的针啦，这真正好。咱会祈祷，因为有人个真正惊吓，哦，伊也唔知影有副作用无，所以咱会祈祷咯。讲所有拍针了的人，拢总无副作用，拢总会好好起来，有一个免疫系统真正真正强哦，无这个病毒未再来哦，可以咱会感到了，可以咱会使健健康康，咱嘛是会使。继续为着咱政府的祈祷，哦，可以有智慧聪明，继续带领咱胜过这疫情。好不好？咱就用那么时间来祈祷，来将这疫情过一摆，交伫主的手中，来咱做阵来祈祷。我来带领你人来祈祷。哈利路亚！特别上帝，真个感谢你的保守，感谢你的看顾。可能新加坡人民拢总个是真安全，祝啊，咱会使安尼款的平平安安。也胜过这个疫情，是因为你引导人，你带领人，主啊，咱祈祷这个打这个预防针疫苗的这个隆重的人，主啊，伊人隆重皆是无副作用，隆重皆是平平安安，主啊，可一切的这打针的这个过程隆重是顺顺利利，主啊，我嘛祈祷更加侪人会使继续的来打这个针，主啊，可能各人每一个人会使胜过这疫情。主啊，咱是继续啊，为着咱其他国家的人来祈祷，因为主啊，咱知影新加坡虽然受了控制，不过真侪国家伊人的这疫情嘛是更加真正真正侪。主啊，我祈祷你来特别的来保护看顾每一个人。主啊，可拢种精选的人嘛是拢种安全，可有这病的人拢种会使紧紧好起来。因为主，咱知影你是听祈祷的神，你嘛是应允祈祷的神。主，咱来祈祷。咱出嘴，咱出手，拢总皆是会使顺顺利利，会可咱得胜，不断的得胜。所以主，咱将这个疫情交在各地的手中，主来引导咱，来引导咱每一个人，可咱拢总心有安，心有平安。感谢主，
奉耶稣宝贵的圣名祈祷，阿门，阿门，哈利路亚，感谢主，主听祈祷，主应允祈祷，所以更加多祈祷，更加多力量啦，对啦，所以这一次也是鼓励大家大力啊，大力，让中午十二点，就是有这个时间来做阵来祈祷，一分钟，让各隆重做阵祈祷，是有大大的力量的，感谢主。好，我今日即阵，咱爱做定做诶，是啥物？爱来开开心心诶奉献给主啦，对啦。即阵诶时间是奉献诶时间，所以你阵会使伫即奉献诶网址哈，会使来做咧奉献啦。即我相信咧连接，就伫你诶荧幕上了，你使伫来临一个即规个礼拜任何诶时刻、任何时间来到即连接来即奉献。所以你看到，你使用到你手机。银行的应用程序来扫描这些 QR 码两个格，红色的格是十亿的奉献，蓝色的格就是咱的宣告信心的进献，所以你的手机是要用你的银行的手机应用程序来扫描，可以来顺顺利利的奉献。好不好，我们最近来做一个祈祷。特别上帝，感谢你每一个礼拜给我们这个机会来奉献给你。主啊，咱知影咱生命一切的物件是对你来的，所以主，予咱一个带着真正心甘乐意的心来奉献给你。主啊，用这个奉献来扩大主的国度，来帮助真正最有需要的人。主啊，尤其你福音来传到世界每一个人耳朵里面，可以咱使听到主的福音，会使来敬拜耶稣。主啊，感谢你。主啊，予咱会使知影最正的最少，所以主，咱爱最最也来奉献给你。感谢了主。奉耶稣的名祈祷，阿门，阿门。所以一记在咱的这聚会任何时间，甲是散会后，会使去到这连接，甲是这网址来做咧奉献。今日牧师有保罗一个报告哈，保罗一个报告听听。这报告一记隆重的领袖爱听好好哦，因为伫来临的拜三哈，伫拜三三月十七号拜三。咱有一个领袖的会议，咱的教会主任牧师、邝宝良牧师，爱甲咱隆重的领袖来做阵来讲话哈。所以其实这拜三三月十七号几点呢？八点到九点半，明仔是八点到九点半。咱会伫 YouTube 的频道一道会来做开这个会议，所以到时咧团队牧师会将这 YouTube 的连接。诶，隆重诶，传给隆重诶领袖，咱收到了一期，然后咱就爱参加这聚会。这聚会嘛是有华语诶翻译咧，啊是咱更加知影这经济这个会议诶这详情咧，你使来浏览咱 FCBC 诶网址啦。好，感谢主。所以这是保罗头保罗一个报告，咱即阵会使做阵来听。听什么？听新的话语了，对，这是上欢喜的哦。咱最近听新的话语，今日咧，让所有的福建聚会底下姊妹，真的是有福的了。安怎？因为咱开始一个新的讲道系列，你知影福建聚会真正多无相的讲道系列。这讲道系列是拢总会使可能会使听到、行到的系列，会使鼓励咱的生命的，所以。这个咱爱开始的，这个新的讲道系列是叫做什么？叫做信心英雄传呐、啊！哦，这是信心英雄传，信心英雄传。咱爱伫每一个拜六，通过圣经的一位有信心的人物，咱是叫伊英雄啦、啊，哦，英雄啊！通过伊来生命，咱使学到一条宝贵的信心的功课。因为这是信心的英雄，伊人得到会使，可能伫咧生命内面学着真正做信心的功课。所以，咱每一个拜六会使来学习一个这英雄，可能会使更加做会使过着信心的生命。感谢主。所以今日咧，我分享的头一个这人物咧，就是挪亚啊，就是挪亚啊，挪亚，咱知影。主要的根本是对希伯来书第十一章第七节，来，我们最近来看希伯来书第十一章第七节，安尼看甲咱讲，伊讲挪亚因着神寄望神只是伊未见的书，伊动了敬畏的心，准备了一只方舟，予伊全家得救，因此就定了伊世世代的罪。家己嘛承受着迄对神来的义，咱即阵最定来阿头来祈祷，将这智慧、将这信息，交伫主的手中来。主耶稣，感谢你的爱，
感谢你甲咱同在。主啊，你讲那是无信心就不能得到神的喜悦，所以今日通过这信心影响端，可能这新的讲道系列会使教导咱信心的功课，可能每一个人成为一个充满信心的人，主啊，会使得到你的喜悦。所以现在主，你打开咱的心，咱开咱耳朵来好好的听，将你话语听了，会使藏在咱的心内，可能听到、行到中心的军队里。所以主，你来温故我的嘴，和我分享了简单，分了清楚，会使有你极大的权柄。感谢主，俄罗斯将这个时间交在你的手中，奉耶稣宝贵的圣名祈祷。阿门，阿门。感谢主，教会，我相信，当我人讲到挪亚，你会想到什么？想到方舟啦，啊，听到这个真正大、真正大的船啊，这方舟是真正大的船，是上帝吩咐挪亚来建造的啦。哦，挪亚伊安尼款听神的话语，伊建造这个方舟，伊可全家人得救。所以咱系对这个故事会使做定来学着，这挪亚信心哦，伊信心的伊功课，佮挪亚的信心，伊生命是带着真正大的信心，咱会使学着这功课，会使成为亲像挪亚安尼款的信心的人物。所以咱即阵来先来敬拜挪亚，伊到底是安怎款的人？因为伫创世纪第六章第九节，我听我甲咱讲，伊讲挪亚是一个异人咧，哦，就是异人。伊伫当时的世代是一个完全的人啊。挪亚甲神同行，哇！你看到无异人完全的人，伊甲神同行咧。所以圣经讲，挪亚伊是一个异人，伊过着是公义的生命，公义的生活。圣经讲，伊是当时的一时时代的人，是完全的人咧。这个是代表什么？这代表伊生命是真诚实、真正正直、真正圣洁。伊活出这款的生命，伊是一个完全的人。伊会使安尼款有这完全的生命，是因为伊什么？伊专心跟对上帝。圣经讲，伊甲上帝同行，伊甲上帝做定行，伊遵行，伊遵守上帝的旨意。伊甲上帝真正亲近，所以上帝真喜悦伊。伊亲近上帝，上帝就亲近伊，对不对？所以咧，伊使远远的离开隆重的恶事，伊使做神喜悦的事，伊使伫人的面前，伫神的面前有美好的见证。伊个是安尼看一个人，咱看伊出来个是嘛？挪亚伊是有一个太太，有三个囝。够三个新妇啦，哈！伊迎娶伊出来的人，隆重伊甲这出来拢八个人，全心全意跟对上帝。挪亚是一个传奇多的人，上伊尽了上帝和伊的性命呼召，伊尽了这伊的本分，伊甲迎娶出来的人最定顺服上帝，最定侍奉上帝，最定来建造这方舟，和这个方舟会使建造成了伊。过安尼款成就上帝伫个生命的旨意，这是真正好的一个人物。所以教会挪亚，伊是对上帝真正有信心的人。我人爱对这个伊个生命内面会使学着真正做信心宝贵的功课。所以咱最近来看，到底这挪亚伊是过着安怎款信心的生活咧？所以教会咱即阵我要分享的就是，若是咱对上帝充满信心，若是咱每一个人爱对上帝充满信心，咱就会什么？咱就会做三件事，头一个物件，若是咱对上帝有充满信心，咱就会什么？咱就会愿意顺服。对上帝有信心的人，充满信心的人会愿意顺服。顺服什么？顺服去做上帝爱吩咐咱去做的事。上帝叫咱做什么事，咱会顺服去做。我来看，哦，这挪亚伊个建造这方舟是一个真正伟大的事，真正伟大的，对不对？不过，第一挪亚伊个时代的人，伊人看到，其实人家的这建造这方舟是一个真正好笑的事，唔是伟大的事，是好笑的事。啊，怎讲呢？因为正常的人伫个时代咧，伊人生活过什么？好好的去种地，好好的去饲牛、饲牛，希望会使。趁钱有一日咧，伊人会使买更加大的地，会使买更加大间的厝，对不对？和厝内人舒舒服服的过日子，这个是正常的。
第一阵的第一阵的时代，就是按你看的诶观念，即阵的时代嘛是按你看的对。咱即阵当今的人，咱的想法嘛是按你看，咱嘛是爱搁较骨力的去赚钱，真侪人就是拼命赚钱，好什么希望咱的生命会使着舒服啦。所以顶摆咱甲咱当今人计是受伤，不过诺亚伊无伤咧，伊甲这世界人无伤，伊做什么事咧？伊做什么事咧？伊竟然是将伊所有的时间用来什么？用来建造这个方舟，伊个用伊所有的金钱、所有的气力来做定，甲伊厝内人来建造这个方舟。因为这个方舟是上帝吩咐伊去做的，伊爱顺服。啊，你卖袂记，这方舟这大船哦，伊个白船无受伤咧，啊，就无受伤咧，伊个设计哦，无人看过的，这方舟。这方舟是哈尼款的大，伫挪亚伊个时阵，伊做这方舟的这地方咧，其实咧根本无管大河大海，根本无管咧。就算是有咧，就算是啊，这挪亚爱建造这个方舟是爱去掠河，但是伊去掠河，伊根本嘛免，什么免建造安尼大的这个大船这方舟，所以你看。虽然是无正常的，你看，虽然大人看到伊所做嘅物件是正常是反常啦，哦，无任何嘅代价。不过，也即我啊，伊家啲，我唔是在浪费时间，唔是浪费我嘅金钱，即是我对上帝嘅一个什么嘅尊敬。上帝叫我做嘅，我顺服做。所以咧，伊我啊建造这个方舟嘅这个故事，会使学真正侪人会使看到。挪亚伊个信心，伊唔是一个笨蛋，伊唔是一个头风嘅人，伊做是因为伊知影这是上帝爱伊做嘅人。虽然伊阵一世代人拢总讲伊是反常啦，伊讲伊是头风啊，伊讲伊是笨蛋啦，啊做做这件物件，这件物件拢总无记得咧。不过挪亚知影，那是这是上帝吩咐伊去做嘅物件，伊爱愿意顺服，这是一个真正对上帝有信心的人有嘅心态。咱创世纪第六章第十二节，咱看挪亚就这样的行，凡神所吩咐的，伊拢照做照行了。你看，伊拢照样的做，照样的行，这个是挪亚伊顺服上帝，上帝吩咐伊做什么，伊个照做。所以当上帝吩咐挪亚爱建造这个真正大的方舟的时阵呢，挪亚伊无可去想家己。伊无去想有甚物意见，伊无讲，伊怀疑上帝，安怎爱伊做这个方舟咧？伊做这个方舟到底有意义无？这方舟到底有用无？伊无去想这个物件，安怎咧？因为虽然伊无完全明白上帝安怎爱伊去做这个建造这个方舟，不过伊知影伊讲，那是这是上帝叫我做的一个顺服咯，所以伊选择顺服上帝的计划，伊选择。照着上帝的话语去做，这个是真正有顺服上帝的人，这是真正对上帝有信心的人的行为哈。所以当上帝吩咐有人去做一件事的时阵呢，咱咪问家己，有可能你无明白，安怎你无完全明白，安怎上帝爱咱去做一件事？不过你有愿意顺服无？有亲像挪亚你看愿意顺服无？你有照上帝的话去做无？啊，那是上帝叫人爱咱的仇敌，对不对？爱我们的仇敌，有无？咱有去讲，虽然咱无甚物明白，啊，就都爱咱的仇敌。不过，咱照做就对了。咱完完全全的会使顺服上帝爱叫咱做的物件，咱用心去做伊叫咱做的物件，这就是会使合心，咱更加喜悦的，咱上帝更加喜悦。这约翰福音第二章第五节，有讲到一个故事，讲到玛利亚。耶稣的母亲啊，哈，伊的妈妈，伊讲这句话，伊讲，伊就是耶稣的母亲，对工人讲，伊讲，伊甲你讲什么，你做就你个做什么，看到无？这是这耶稣的妈妈啊，玛利亚，伊交代伊去工人讲，那是耶稣叫你做什么，你个照做。这是什么情形呢？这个是会记无？这是让耶稣甲伊个妈妈，就是伊个玛利亚，伊人去参加一个婚礼。哦，伫婚礼内面呢，伊个袂婚礼，个袂伊个即婚礼诶，即个婚宴个袂结束，酒个啉了，所以
耶稣的老母哦，玛利亚伊个知影耶稣也使处理这问题，伊个甲隆重的甲人讲，那是耶稣叫你做甚物，你个照照耶稣去做个对了。这个是顺服啦，这个顺服，因为那是人也是安尼款，诶，听让上帝话，听耶稣的话，不管人完全明白，该不明白，啊，听到了，人就爱专心顺服去做，这个是人爱学到的一个态度。底下这边。让爱亲像挪亚安尼款的，会使什么顺服上帝？其实，让瓦靠圣灵，让凡事拢能做。咱卖惊讲这物件安尼大，你知影挪亚做这方舟是哈尼款的大。不过，伊知影那是上帝叫伊做，伊照做个对了。所以，我爱让最近来学一句话来看这个物件吼，这个是讲那是上帝讲做。有人就去做，真贵。那是讲卖做，有人就卖做咯，真贵对不对？啊，造神的旨意。那是上帝叫人行，爱叫人行，咱就去啦，咱出去，咱个出去啦，行啦，行出去，咱个出去。那是叫人留落来，咱就留落来哈。所以，伊叫人去，咱个去；伊叫人留落来，咱就隆重留落来。这个是顺服啦，这个顺服。好，我即阵问咱大家，有顺服上帝？叫咱去做的物件，无欢呼咱教会去做的物件，咱来看哈。上帝伊要我人每一个礼拜会使参加咱线上福建的聚会，对不对？你有参加无？今日大家你有参加啦，若是无你无听到这信息啦。不过每一个拜六会记三点，大家爱来参加咱福建的聚会。上帝咪爱咱每一个礼拜会使参加你的什么？参加你的小组，感谢主，咱这种八个人会使做阵组织，会使面对面有这小组了，所以鼓励大家来会使来面对面有这小组，做这个啊组管的处做阵组织，每一个礼拜来什么来有这个。小组真正重要哈，那这上帝爱咱做诶，你去做无？那上帝嘛是叫咱做啥物？爱咱参加祈祷塔，为着新加坡，为着教会来祈祷，你参加无？来，咱爱顺服，咱愿意顺服。上帝叫咱做啥物，咱去做。咱诶教会嘛是有逐摆甲咱讲，通过新诶话语讲，咱尽心、尽心、尽意、尽力来啥物？来爱咱诶上帝，爱咱诶神，爱人如己。你有安尼款诶做无？有安尼款愿意顺服伊去做无？这嘛是爱想看卖，果无果是物件上帝吩咐咱去做诶咧？以及伊爱咱善待人、帮助人、鼓励人，伊爱咱去祝福人，所以咱就爱更加多、更加力诶，伫这方面安尼款去做，这是无讲真艰苦诶，因为咱拢做叫厝边，咱厝边诶人，伊真侪人佫袂信耶稣，咱更加多爱来祝福伊人、帮助人、鼓励人，从这福音传互伊人，啊，这嘛是上帝交代咱做诶，咱爱甚物，咱愿意顺服啦，对。那上帝嘛是叫咱活出圣洁诶生命，对不对？那是咱犯了罪，咱爱尽罪悔改啊，以及这嘛是真个重要诶，咱。上帝伊甲咱讲，那是咱愿意承认来做，伊是信实的神，伊是公义的神，伊随情来做，伊袂记咱一切的不义，所以咱爱伫神的面头前，咱尽做悔改，这嘛是咱爱对啦，爱愿意去顺服，爱去做的物件。够咩？够咯？够？够讲咱达力，嘛就爱灵修，对不对？灵修是听神的话语，吼，读神的话语，会使来祈祷，会使来敬拜主。但你这灵修的时间是可能的灵命，会使更加坚强的。所以，咱就爱着爱关于顺服，照上帝爱咱做的，咱去做，结果丢了。底下这边看这个司布真讲的物件，伊讲顺服神，唔是暴露要弃绝罪行。也要开始骨力的行，伊所呼召有人去做的事，以及毋是包你去绝罪，顺服的神嘛是叫人开始去遵行，伊所呼召人吩咐人去做的事，这是真正的顺服啊！有人对上帝爱有信心，无论是大事小事，有人愿意去顺服，得爱顺从挪亚那款。所以你看《创世纪》第七章第五节。嘛是甲咱讲，挪亚就即面一遵着耶和华所吩咐的行了。看，挪亚是真听话，一遵行耶和华所吩咐的，伊行了，伊成就一切。这个是挪亚对上帝信心，伊专心专意，安尼款的顺服伊。这是这个重要的原因，是因为伊甲主同行。
伊甲上帝真正亲近，伊甲上帝有一个真亲密的关系，所以伊真正会敬拜这上帝。伊知影这上帝是真的神，伊知影这上帝是有慈爱、有恩典、佮有怜悯的神。伊知影这上帝是一个圣洁、公义的神，所以伊真早伊个决定讲：我爱一生一世跟对这上帝到永永远远。我顺服伊叫我做的，我就都爱做。所以咱今日嘛就爱玩你款的决定，上帝讲。咱亲像挪亚安尼款哩，会使来啥物？会使来讲完全的顺服，因为伊敬畏耶和华，因为伊是一个对，伊是一个对上帝有信心的人。所以咱问家己，咱爱亲像挪亚安尼款，甲神同行，咱爱甲神建立一个亲密的关系啊。咱爱安尼款做吼，但你爱灵修，咱嘛就爱亲像挪亚安尼款的，真早个决定讲，无论啥物代志，咱爱。军队上帝，军队耶稣到永永远远爱顺服伊。我啊，伊达利计有人，啥物？伊在做这建造这方舟的时阵，真侪人在笑伊，你知影无？真侪人在笑，先跟我讲，笑是一个饭桶，笑是头风啦。安怎浪费这时间，浪费金钱，浪费浪种的快乐，去做这无用的代志？真侪人笑伊，伊人根本个无相信。我啊，给人讲，这世界有一日有一场真正大的水。爱因这世界，拢做人会灭亡，伊人无相信。挪亚，伊甲人传这耳朵，伊相信上帝话语，不过这个人无相信，所以伊相信上帝话语，所以伊继续顺服。虽然真侪人无愿意听伊所传的这耳朵，伊经过真侪人讲大这大水会来，会因这世界，达人计灭亡，无人会相信。不过伊嘛是。照神的吩咐，伊嘛是安尼款去做，绝对对神有信心。咱伫这服侍道路上，咱嘛亲像挪亚安尼款，有人有可能会笑人，咱服侍讲你做啥物啦？啊，逐摆都无闲，逐摆来到教会，个礼拜来到教会，咱安尼款无闲，佮参加祈祷塔，佮参加服侍，佮参加真正做物件，安尼即个无偌闲啦。真侪人会笑人个，不过咱嘛安尼款，咱会知影，这是上帝吩咐咱做个，咱愿意顺服去做。咱亲像挪亚安尼款的去做，感谢主。这个是头一个物件，咱会使对挪亚的信心的生命里面学到的。伊对上帝有充满真正大的信心，咱嘛得爱对上帝充满真正大的信心。那是咱对上帝充满真正大的信心呢，咱头一个去就会什么？咱会愿意顺服，咱愿意顺服去做上帝爱咱做的物件。第二，这个对上帝充满信心的人，咱嘛是会完全的付出，完全的付出。在创世纪第六章十五到十六节，甲咱讲什么？伊讲方舟的做法来是安尼款，伊讲用长三百轴，啊宽是五十轴，那是宽咧是三十轴。伊讲这方舟顶面咧要留透光的处，哦，爱高什么爱宽咧爱一轴，伊方舟的门要开伫边头，方舟要奔向。中甲下三顶，你看上帝伊个指示是真正清楚。伊爱挪亚爱做的这方舟，伊隆重有伊个尺寸啊，隆重有讲好好个。不过那是你唔知影，是毋是做，是毋是三百做起？我讲当今啦用米德对不对？啊，意思个差不多是伊个长是差不多735米嘞。哦，咱看这哦735米啦，伊宽是13米嘞，佮伊宽咧是14米，这是佫袂做好个，做出来咧，这个方舟是真正真正大，伊是比伊这个踢球的这足球场佫较长啊，哦，佫较长，伊是这世界即阵目前拢总那是用柴做的船，伊是上帝大了，无任何用柴做的船会大过这方舟，伊是遐尼大咧，咱知影。那是这一种上帝叫挪亚做这个方舟的时阵，挪亚有讲，卖啦，我卖做无，又放弃这任务无，无，又讲又卖完讲，这公司遐尼大，我嘛做会来，无够卡手嘛啦做会来，伊无卖完，伊无任何会讲卖啊，我卖去做，伊无，伊又讲爱改变，爱改变淡薄，伊淡薄啊，卖你长啦吼，卖你宽啦，卖你贵啦，有无？无，伊照。对，伊照上帝可以的这方法，这设计，安尼款去做，哦，伊无轻轻彩彩建造这方舟，伊是专心的，伊是安怎？
伊是真正真正骨力去做，因为伊知影伊都要付出真大，伊愿意去付出，因为真正对上帝有信心嘛，伊是完全的去付出一切的。所以挪亚伫咧时代咧，伊真的是我爱真正真正骨力去做这真正大的这大船呢。我来想看卖，伊爱用的镭是偌济，伊爱去吹茶是偌济。真正真正大的工程，不过伊愿意付出，伊愿意付出，伊的镭、伊的时间、伊的气力，这个真正对上帝有信心啦。亲像挪亚那款，完全伊愿意付出。让对建造这方舟的时间，虽然圣经无真正甲咱讲，伊是用偌济年做，不过咱大概知影，因为咱知影圣经有讲。挪亚伊五百岁咧，伊个生了三个囝，到个六百岁咧，伊个这方舟完成了，因为上帝叫伊人一家背靠入个这方舟内面，所以真侪人又觉得这方舟是差不多用大概七八年哦来做诶，有个人觉得是七十年，有个人七八年，有个人觉得是七八二十年，不过是用真正古董啊诶这时间来做，所以咱看一阵咧，伊人。做这物件，因个真正做诶物件，拢总是对，对这挪亚或挪亚来诶，伊安尼款诶付出，结果伊会使做完隆重，做完隆重，你卖袂记，伊毋是把你付出伊诶金钱，毋是把你付出伊诶时间，付出伊诶气力。挪亚伊嘛是有压力诶咧，安怎？因为达人个笑伊。但你等个出开始的时阵，伊出来人嘛未明白，啊，怎也做这个方舟，所以开始嘛是有面对着出来人的反对。所以你看，伊付出的唔是包括外在的物件，伊付出的嘛是心内面的艰苦。咱知影，但咱爱知影，信心的道路咧是需要有人付出的。底下这边爱了解信心的道路是需要有人付出的。咱看亚伯拉罕哦。阿伯拉罕，伊嘛是，伊相信上帝，伊对上帝有信心，伊有付出无有，伊将家己的囝以撒，来甚物来献祭，哦，献给上帝，哦，放伫个祭坛来楼顶，哦，你知影？咱看这彼得咧，彼得伊军队耶稣有付出，有付出无有，伊爱军队耶稣，所以伊就爱甚物放弃伊掠鱼，所以伊的鱼船拢总计是爱放下，伊爱军队耶稣。要付出，隆重的使徒，隆重的宣教士，隆重是因为上帝，因为耶稣的呼召，伊人隆重，这是有甚物？有冒真正多危险，伊人真正多人嘛是忍受真正多苦难，伊人真正多人嘛是行到地极，为着是爱传福音，伊人嘛付出真正多。这个人伊人的信心是真大的，伊人甲信，伊人信心甲挪亚相像，伊人。带着行动，这信心有行动的，所以伊人所信的，伊人用行动行出来，伊人付上真正大的代价，哦，咱知影。不过咱知影，挪亚伊真正愿意，伊知影这是极有极大的。那是挪亚唔肯出手来建造这方舟，就算伊听伊听到神的呼召，伊无去做有用无？有伊这代表伊无信心。所以你知影信心爱有行动诶，所以雅各书第二章十七节甲咱讲，伊讲这样咧，信心若是无行为就是死诶。所以信心卖用嘴讲，信心爱用行动行为来证明，若是无咧，这信心是死诶。这是雅各书甲咱讲诶。保罗伊嘛是，虾米伊嘛是对耶稣信心，耶稣呼召伊，所以伊付出了真正最大价。咱看保罗。经历了真正多苦难，真正多折磨。咱看这哥林多后书第十一章第十六节到十八节，你看保罗受的苦是偌济？咱看，伊讲哇，逐摆去行远路，遭公害的危险，盗贼的危险，通缉的危险，佮有外邦人的危险，佮有城内的危险，旷野的危险，海中的危险。家兄弟的危险，受到老弱，受到困苦，真正侪摆袂使困，又枵又打，真正侪摆无通食，受到寒冷，赤赤身裸体。伊除了即外面的事咧，伊阁有为正教会挂心的事，逐日
压在伊的身上，哦，伊身上，这是保罗讲的。伊就像诶，就像挪亚，你看有活在诶这个问题，活在诶这个折磨，活在这个困难，伊嘛是有内心诶困难，伊嘛是有压力，嘛是有挂心诶物件。所以这个真正对上帝有信心诶人，伊除了愿意安尼款顺服去做上帝爱伊做诶物件，伊嘛愿意付出，完全诶付出。那是咱对上帝有真正的信心，咱个亲像这个信心的影响，拢做啥物？拢做愿意，安尼看的付出，卖去计较，卖去计较，讲哇，这个物件牺牲真多，为着上帝牺牲的物件，你卖袂记，上帝伊永远会祝福你多顿的，因为我人所付出的永远袂做过上帝爱祝福咱的物件，爱记一句话，咱不管偌大牺牲，偌大付出。上帝一所奖赏人的，一所予人多等的，是永远最过人爱去付出的。所以这是人爱知影，对主信心的人完全愿意付出。哦，真正多人伊人基督徒，伊人啥物爱讲主啊主啊，你对我生命有啥物计划，有啥物呼召？真多人爱问上帝对家己的生命有啥物呼召，有啥物计划，对不对？不过人国家爱需要。问的需要知道的就是咱家己为上帝呼召付出到什么的程度，咱问家己一句话，咱家己可以为着上帝呼召付出到什么款的程度？因为这真的重要，因为若是你不管你付出的上帝，若是伊甲你讲伊对你生命的旨意甲计划，伊也叫你做物件，不过你无管你付出，安尼伊甲你讲，伊甲你讲，你的生命呼召有啥物意义呢？无啥物意义，对不对？那你想看麦，那是挪亚，伊听到上帝的吩咐，叫伊去做这方舟，不过伊卖做，伊讲我卖做。安尼这个呼召对挪亚有啥物意义呢？唯有咧，就是伊这个意义，就是啥物？可挪亚会使受到更加重的审判。所以有时上帝卖甲咱讲，让伊对咱生命的呼召的计划，是因为咱家己个袂愿意付出。所以上帝伊讲卖甲你讲，因为那是你知影了，你无去做，安尼款审判会更加重。所以底下这边，咱会知影，咱学习挪亚安尼款完全的付出。咱是咱挪亚的这心态咧，咱就是会使紧紧的听到上帝对咱生命的呼召是啥物。哦，其实上帝唔是上帝个袂准备好。我卖甲你讲，是因为咱个未准备，咱家己的心讲愿意付出，所以是咱家己个未准备好。那是今日你听完这道，你准备讲你的心讲，主啊，我愿意付出，上帝一定就会甲你讲，伊你哦，伊伫你生命的旨意是啥物，的计划是啥物。所以咱会记，咱爱知影，不管是偌大，上帝爱咱做物件，伊的恩典永远是够咱用的。所以咱卖惊吓，咱卖惊吓，挪亚无惊，这风就安尼看得大。伊讲不要紧，因为上帝恩典够咱用。哦，咱看创世纪第七章第一到第三节，耶和华对挪亚讲，伊讲你甲你全家人拢爱入去这方舟，因为伫这世代中，我见你伫我面前是义人。哦，凡洁净的处女，你要带七天七母；无洁净的处女咧，你要带七天七母。空中的飞鸟，你也要带七天七母，会使留证活在全地上。啊，咱会看到一记哦，一阵这欢呼，这上帝欢呼是叫对挪亚会将真正侪拢做动物，一堆一堆的，安尼看会使可以人起去这方舟哦。这情景咧真正 cute 的看哦，这个动物咧，伊人有会行，有会飞，有会爬。有大大细细，有肥有瘦，有无相款的外形的，拢总是动物。到个伊个时阵，方舟做好了咧，挪亚伊免去大个人，免去牵个人，免去赶个人，免去大声喊，拢总会这个动物咧，拢总听话，哦，拢总慢慢家己会使爬入去，行入去，还是爬入去，吼、哦，你看偌好个。所以你看创世纪第七章第九节讲啥物？伊讲是一对一对个，有公有母。到挪亚一道入去方舟，正如神所吩咐挪亚的，你看到无？一堆一堆，伊会使家己到挪亚一道，会使入去方舟。你想看麦？这是真正艰苦做物件，对不对？那是这挪亚个家己爱去牵啊，去拖啊，哦，去堆拢种的这个动物，
这个对象的关系，啊，你叫咩出去抓，所以你知影，其实上帝叫人做真正艰苦做物件，无可能的物件，不过伊稳点教人用，结果是圣灵会甲人帮助人做，所以咱爱愿意付出，啊，爱愿意付出，这个是咱爱学的第二个物件，今日。我爱跟人分享，就是那是咱亲像挪亚那款，对上帝有完全的信心。即对上帝有信心的人呢，就会头一个愿意顺服上帝爱伊做的，又愿意去做。第二，完全的付出，伊甘愿完全的付出伊所有物件，因为伊知影上帝恩典够伊用，伊才就使成就上帝吩咐伊做的物件。咱爱知第三真正重要啊！一个对上帝有信心的人，伊就会什么？咱就会。坚持到底，那坚持到底。挪亚信心的伟大，不是因为伊包括伊愿意顺服上帝，嘛是因为伊为着伊的神，伊愿意付出真正大嘅物件，真正大嘅代价。更加重要嘅一个物件，咱嘅学为就是，咱必须知影，即伊嘅顺服，甲伊所付出嘅，唔是包括一日两日。一天两天，不是包括一礼拜两礼拜，一个月两个月，不是包括一拜两拜，是真正久长的时间，是一个久长的忍耐，是一个久长的坚持。这个是伊有话，伊对上帝信心，伊会坚持到底，直到伊完成上帝伊爱做的这丰收。因为安尼款，伊会使照上帝的心意，伊会使完成上帝所叫伊做的这丰收，因为伊坚持。到对，好，那么都爱按你看的哦。那这创世纪第七章第六到第七节，甲咱你看讲，伊讲当这大水泛滥伫地上的时阵呢，挪亚伊准准是六百岁哦。这挪亚伊甲伊的某囝甲伊的新妇拢入去方舟，伊避了这个大水哦。所以咱知影，这个是上帝伊的恩典，上帝。因为看到这挪亚安尼款的敬畏伊，安尼款的对有信心，伊知影挪亚得着完成的。不过，咱知影挪亚因为伊坚持到底，挪亚伊坚持差不多，可能咱知影差不多七百年。开始老讲啦，伊做建造这个方舟差不多七百年，伊结果完成了。伊虽然建造这个过程是真艰苦，不过伊忍耐，伊安怎伊？坚持到底，挪亚伊那是伊无坚持，有可能伊包括坚持差不多五十年、六十年嘛是真正久长的时间，对。不过那是伊包括坚持五十年、六十年，唔是七八年。伊所做的唔是上帝欢呼伊的，伊第一做是做一个真正水救水的一个方舟啊，一个碎碎的方舟，对不对？因为五十年、六十年未使完成，所以伊那是安尼款，伊无坚持到底，伊。无办法成就上帝通过这方舟爱成就的伟大的计划，伊无办法完成。所以咱知影，若是对主有信心的人，咱就爱坚持到底，爱忍耐到底。所以亲爱的弟兄姊妹，咱知影信心的路需要咱坚持到底，咱爱会使久长的忍耐，这是真正有信心的人，真正的基督徒有信心的基督徒，唔是包括。大家拜六礼拜来教会，对不对？因唔是大家拜六礼拜，甲来听多一拜。真正诶，即个基督徒，伊是逐礼拜、逐个月、逐年，安尼款诶来，就来亲近神，来效法基督，来真正诶信心，就是唔是讲哇，你一日你有好心情，你做甲如今做，你服侍更加做。不过你服侍无，你一日两日、一礼拜两礼拜、一个月两个月，真正诶基督徒。对主有信心的，伊人会坚持，伊人会服侍。哦，虽然服侍有时有困难，有时有艰苦，不过那是你真正爱亲像挪亚安尼款的，有这个对主的信心，爱坚持到底的，安尼来服侍咧，你使排除隆重的困难，你使胜过一切的困难，胜过一切的试探，你使坚持无停的服侍，你使安尼款咧，你可使成就上帝对你生命所。有的质疑，你就要成就，因为你坚持到底，你忍耐到底。所以问家己，这种问家己讲，你侍奉上帝的时阵，你有坚持到底无？你服侍人的时阵，你有坚持到底无？你有无？咱会知影，无论是你做招待，还是你做保安，还是你带领敬拜，还是你一个陪谈员，还是你搬家，
噶是你过巴，噶是你本圣餐，拢种上帝叫你做诶，或你做诶，咱爱坚持到底，爱完成。哦，所以我感谢主，咱教会真正侪，咱诶弟兄姊妹，伊人服侍主，伊人做诶去服主诶教会工，是真正侪五年、十年、十五年、二十年，甚至有十五年、三十年诶嘛有啊。伊人就是一个忠心诶，伊人是坚持到底诶人。咱爱有安尼款，亲像挪亚安尼款诶心，安尼才是真正这个着充满信心诶一个门道。其实咧，咱诶婚姻嘛是安尼款。成功的婚姻呢，不是因为你有一个真正好的、真正好的婚礼。成功的婚姻是因为翁某两个人，达利，安怎做阵亲近？这几十年有度过真正侪风雨咯，伊人无离无弃，伊人坚持到底，这婚姻才会成功。底下这边真正侪外邦人，真正侪世界的人，因为婚姻未成功，因为伊人无啥物无。坚持到底，伊人放弃了，伊人真正侪人离婚。上帝爱人，翁某拢总相爱，咱行一条路是到圆圆满满的，对不对？咱嘛是，咱那是牛饲，咱去饲咱的，咱那家己嘛是安尼款，咱用爱心，一日一日，一暝一暝，你看一礼拜一个月，逐年逐年过到十偌年，咱的。对，咱个囝子才会慢慢个长大，咱爱安尼款个好好淡薄淡薄照顾，淡薄淡薄个爱，淡薄淡薄个关怀，逐日安尼款逐暝安尼做，安尼款咱才会看到结果，咱个囝子会长大。这个是咱坚持到底，咱无放弃啊！咱知影教会，有人上帝呼召，有人每一个人，直到每一个人伫咱生命嘛是有伊个旨意个。咱知影耶稣又讲一句话，咱会记。耶稣伫约翰福音第四章第三十四节，你看讲，伊讲耶稣讲，我个食物是遵行差我来个来者个旨意，爱做成伊个工。你看耶稣真清楚，伊来到这世间是爱做。上帝天父的旨意，伊爱做成伊的工，所以耶稣伊坚持到底，伊行这十字架的道路是无安尼过的，不过伊坚持到底，所以咱爱知影咱哦，咱爱完成天父叫咱来到这世界的旨意，咱嘛是有这旨意，上帝爱使用咱，所以咱效法耶稣，咱效法挪亚，咱爱忍耐，咱爱坚持到底，会使完成上帝所吩咐的一切的事。有一句话，师父真有跟咱讲，真好笑。吼，伊讲到，因为蜗牛啊，蜗牛嘛是坚持到底，那种伊坚持到底，最后咧，伊嘛是起了红酒，伊嘛是起去红酒了。所以咱知影吼，咱即阵有看到蜗牛，是因为咧，蜗牛虽然是慢，不过伊坚持，加加慢慢加慢慢加，结果伊起去红酒，所以咱卖加慢，卖停就对了。所以有一句话讲，不怕慢。只怕站，慢慢慢慢有进步有行是好的，不过卖停卖徛掉，无啥物叫卖做，所以爱坚持爱忍耐，搞对。所以底下这边有时咱福建住的人，甲你讲，牧师啊，不过我老了啦，我老了，可是真闲啦，无力了啦吼。你是不是认为你侍奉上帝服侍人啊，上好的时间已经过去了，是不是？你是不是觉得你无在？像像一个少年家那款，有这个快乐，有用不完的快乐。你是觉得这个讲过去了，我点拜神，你看这阵我袂使了。不过我在准备这篇道的时阵呢，上帝伊爱我，甲隆重吼，让福建聚会，你觉得你老了，你觉得你无用了，上帝有一句话爱我，甲你讲哈，你听好好，伊讲啊，无论你是少年，甲是你老，拢要坚持到底，因为我阁有真正侪代志爱吩咐你去做。有我甲你同在同行，你人定着会顺利完成。看到无？上帝讲，我阁有真正侪代志爱帮你去做。不过我甲你同行，有我甲你同行，你定着会顺利会完成诶。所以会记，咱着爱对，咱着爱愿意顺服，咱着爱完全诶拢做付出，咱会使坚持到底，咱才会使最顶会使完成上帝旨意。所以耶稣有一日，咱会记着伊诶，对不对？我希望咱福建聚会，咱见到耶稣的时阵，耶稣讲：“你是一个有良心、有好的仆人啊！你是有良心、有好的仆人，你是忠心的仆人。你来到我手，跟我做阵，会使做阵来吃这饮食，好饮食。这是上帝爱咱讲的，这是耶稣
爱甲咱讲诶，因为咱是一个，对，咱是一个真正真正对伊有信心诶仆人。感谢主，感谢主。咱伫咧侍奉诶道路，以及咱卖想着退休啦，卖退休啦，而服侍上帝、服侍耶稣、服侍神诶，即道路无退休即字诶。哦，安怎呢？因为咱爱知影，若是咱退休，咱会使去丢咱去领受咱诶奖赏了。所以咱活伫即世界每一日，咱爱坚持到底。咱卖讲退休，不过圣经有甲咱讲，无退休啦，不过会使休息，会使等候，会使关心。哦，休息、等候、关心是真啊重要诶。不过毋是完全退休哦，会记哈。因为上帝诶话语甲咱讲啥物？伊讲若是咱等候伊，对咱当心的啦。哦，这是倒落，这是伫咱以赛亚书第四十章第三十一节甲咱讲了。伊讲，伊个等候耶和华诶，必当心的啦，伊人必如鹰展翅。上殿，伊人走袂困闲，伊人行袂疲乏。所以你看，这个是上帝话语。咱是咱有年纪的人，你的年纪，你食到这长到这时阵，你安尼侪年，你有生命的经验，佮靠着上好上上帝给你的能力，你得着会使坚持到底，完成上帝伫你生命的旨意。教会成功唔是一个终点哦，伊是一个一段路程啊。哦，这是一个路程，路程啊，这是一个，这是咱爱知影，成功唔是讲你搞了，搞了，伊是一段路程，所以咱爱知影，咱爱继续的坚持落去，继续的忍耐落去，直到咱完成上帝所吩咐咱做嘅物件。这个是今日上帝爱通过这挪亚嘅信心嘅生命来交代咱嘅，爱咱最顶进像挪亚呢款。会使对主充满信心，所以教会搁一摆，若是对主充满信心的人，伊人安怎呢？头一件事，伊人会做，伊人会愿意顺服，顺服去做上帝吩咐咱做的物件。伊人咪完全的付出，付出时间，付出金钱，付出快乐，会使去完成上帝的吩咐。伊人嘛是会坚持到底，伊人袂讲真正过放弃，伊人忍耐坚持到底。直到伊人完成上帝所吩咐的事，挪亚伊完成了这方舟，上帝可以奖赏，是咪咧？上帝讲伊是一个义人，伊是一个义人，所以挪亚因为对上帝的信心，伊到最后有一个物件，这个是伫希伯来书第十一章第七节，刚刚读过讲过，伊讲家己就是挪亚，伊承受了对因为神对神来的义。哦，挪亚伊承受了伊咧对信心来的义，所以当上帝伊命令即挪亚做即方舟，伊即挪亚做甲了，哦，伊接过即方舟的时间，即创世纪第七章第十一节，当挪亚伊完成了即方舟这个方舟的时阵，伫创世纪第七章第一节，上帝对挪亚你看讲，伊讲什么？因为伫即世代中。我见到你伫我的面前是异人，上帝宣告挪亚是异人，唔是因为伊的行为，是因为伊的信心，伊因信称义，因为信心，所以得到这异人的上帝爱可以这个，所以咱会知影，咱嘛是爱亲像挪亚那款相信上帝，伫神的面前目前蒙恩。咱爱嘛是爱领受上帝，因为伫耶稣内面，所爱属乎相信的人，会这义，因为咱会使每一个人亲像挪亚，你看有这信心，伊信心，这信心会使可能胜过这世界，因为这世界的人定了罪啦。不过这信心可能会使继续活落去，亲像挪亚你看，达人是因为大水来淹死了，不过挪亚家出来人伫这个方舟内面真安全，得到保护，所以伊人有活命，所以。所以上帝讲，伊正挪亚伊承受了对信心来的义。底下这边，拉麦这义，拉麦这义，拉麦安尼款的，亲像挪亚安尼款，那是爱。今日保罗是条路，今日那是来这义，这义是因为你相信，你对上帝信心，你对神的信心来的义。个意思个讲，你都要接受这神，接受耶稣做你个人的救主，你才会使有。得到这个义，
所以今日来接受耶稣，用信心来接受耶稣。头一件的信心就是爱接受耶稣，来心灵让人让有罪。不过耶稣伊伫十字架顶，伊为着让世人隆重的罪，伊牺牲家己性命。咱知影圣经上帝有甲咱讲，咱伫约翰福音第三章十六节，上帝的话语甲咱讲，伊讲神爱世人，甚至将伊的独生子耶稣赐予伊人，叫一切信伊无至灭亡，反得永生。这是上帝伫这的话语甲咱讲的，咱爱相信耶稣，伊是上帝子，伊来到这世间为着咱的罪死伫十字架顶，因为咱相信耶稣，咱信耶稣是咱的生命主，咱的救主，咱的罪丢到下面，咱会得到永生。这个是咱对上帝对耶稣爱感恩的物件，因为这是赐予咱的，你白白赐予咱这救恩，咱爱用信心来接受。所以今日底下姊妹，那是你从来都未接受耶稣做你个人的救主，今日你听到这篇道，咱亲像挪亚呢款呢，会成为一个义人，咱就爱因信，哦，爱因信心，因这义是对信心来的，咱来接受耶稣好无？咱最定来接受耶稣做咱个人的救主，接受伊成为咱的生命的主。不过那是你讲帮助我爱。啊，做遐接受耶稣咧，圣经讲，咱心内相信后，咱嘴爱宣告，所以咱爱我锻炼做一个祈祷，做一个祈祷来接受耶稣做你个人的救主。这祈祷我真正侪年前做过了，即阵我锻炼你来做。哦，你免惊，你不要做祈祷，我锻炼你，我讲一句，你对我讲一句。不过圣经讲，爱接受耶稣用你的信心，所以你拍开你的心，你拍开你的心，好不好？用信心来接受耶稣。做这祈祷，你看来接受耶稣做你个人的救主，底下姊妹，咱隆重做定来做，所以这阵好无准备的心，咱就用额头来做定额头来看来目睭，咱爱来做定来做这祈祷，所以这阵拍开的心，用信心甲牧师做这祈祷，我讲一句，你对我讲一句，接受耶稣做你的救主，你就是一个义人，你就是一个上帝的子子，你就是马上有永生了，来。一句一句对我讲，你讲主耶稣，今仔日我拍开我的心，用信心接受你做我的救主，做我的神，求你来赦免我的罪，赐予我圣灵，赐予我永生，我要跟随你到永永远远。奉耶稣的名祈祷，阿门，阿门，感谢主，感谢主，哈利路亚，真个真正欢喜哦，真个，因为那是你头一摆接受耶稣，做你个人救主，你即阵甲我做这祈祷，你就是上帝的子子了，你就是耶稣的门徒，你就是一个基督徒了，这是真正真正好的代志。不过咧，即阵我嘛爱你家己做一个真正贵的祈祷，你家己。用信心甲主做这祈祷，这是祈祷无七个字，这祈祷是讲主啊，予我经历你。咱怎样做这祈祷呢？因为确实咱接受耶稣做你个人救主了。我即阵予你会使家己甲求耶稣讲主啊，予我经历你。啊，耶稣予你经历着伊的慈爱、伊的能力、伊的恩典、伊的怜悯、伊的一切对天顶来的福气，伊爱你会使经历，好不？你按你看最近来做，来咱最近阿头看了目睭。阿头看了目睭，来我你讲主啊，予我经历你，我算一、二、三，好，你讲主啊，予我经历你，来我就算了，一、两、三，哈利路亚，感谢主，来就为你祈祷，特别上帝感谢你，感谢你，会使今日你话语、你福音，临到咱真正最新的朋友，可以人。今日关于接受耶稣作为咱个人的救主，主啊，这是偌大的福气！我求主，你对今日开始，伫咱的心内做大大的功课，祝福伊拉的生命，祝福伊拉出来隆重的人，伊拉的健康，伊拉的功课，伊拉一切。主啊，可以让会使更加多来亲近你，更加多在敬拜你，可以让头前的道路，因为有你给咱同在，有你恩典，伊拉甚物个无惊吓，甚物个无欠亏。所以主，你可以让最顶可以让会使成为主，你会好好的门徒。感谢主，阿罗哩，奉耶稣的名祈祷，
阿门，阿门，感谢俄罗主啦，让阿泡泡个主哦，泡泡个主，感谢主。今日因为这个人信主咧，那圣经讲天使隆重嘅开白地的天顶咧，所以让咱也今日得到超过这个人信主诶，今日真个真正真正好。不过即阵咧，我嘛是爱要求你做一个代志，那是你是头一摆信耶稣，做这祈祷，接受耶稣做你个人救主咧，我嘛爱你做一个代志，因为你即阵是少年嘅宝宝咧，吼，一 baby， 你怪有人来联络你，来帮忙你，伫咧即。熟练的生命会使成长，吼，会成长。所以咱教会，吼，咱会同工，咱会组长，有可能爱联络你，会使帮忙你，会使成长。所以即阵咧，伫咧荧幕，你还看到一个回应诶，即链接吼，即网址哈。所以你去到即网址咧，你填你名，填你电话号码，可能会使对，直接礼拜会使来联络你，会使来。帮忙你，直接属灵的生命来长大，感谢主。好，所以是散会后，一起帮你名，帮你点号码，感谢主，阿罗主，哈利路亚。今日是真正真正好，咱会使听落安尼款的话语。不过咱即阵爱回应，上帝可能话语，咱回应。咱即阵爱来接去一个敬拜的时间啊，咱来阿罗主的时间。直接敬拜的时阵呢，咱呢爱来回应，啊做回应呢，在敬拜中，你该甲上帝讲。虽然你无完全的明白，伊所呼召你、所吩咐你爱去做嘅物件，不过你知影上帝伫你心内叫你去做一项物件。虽然你无完全明白，不过伫敬拜中，好无？今日你个讲主啊，我爱愿意顺服，我亲像挪亚呢款顺服。来伫敬拜面，你讲主啊，我顺服，我愿意去做。虽然我无完全明白，不过我愿意去做。那是你去做咧，我跟你讲，底下这边上帝已经喜悦。你得到会望大大的祝福，因为这是上帝吩咐你去做的。你按你看，关于顺服，得到是有大大的福气的。第二，那是你伫就像你伫敬拜中啊，你甲上帝讲，是不是讲上帝啊？我愿意完全的付出一切，我使完成你的功课，好不？咱有一个关于付出的心，付出的心态，无管是你的金钱、你的时间、你的快乐，好不？咱讲主啊，主啊，我愿意。像挪亚呢款的付出，完全的付出。第三，咱爱知影，那是你伫服侍的这道路，你家己真闲了，你家己你爱放弃，你家己你真个做个真艰苦。上帝今日爱甲你讲，伊讲我的能力够你用，我的恩典够你用，我会使合你成就，我叫你做嘅物件。你直接服侍道路，爱坚持到底，爱忍耐。上帝讲，我稳点到你用，卖放弃，继续服侍落去，继续来侍奉上帝。在敬拜当中，将你的这服侍交在主的手中，和圣灵来充满你，和你智慧，和你能力，和你聪明，会使来完成上帝的吩咐。所以，咱就爱最顶来敬拜主。所以，咱将这时间过一拜，交在主耶稣。好，耶稣牧师来带领你，让继续来敬拜耶稣牧师。
心，当我无希望的时，带我走过人生的路。你的疼惦我心，当我无依靠的时，让我毋茫行落去。主啊，我要跟随你，将我一生献给你。调甲听当，坚持一生无偏离。主啊，我要跟随你，将我一生献给你。做你的器具，将你的疼分享出去。主啊，我要跟随你，将我一生献给你。甲听当，坚持一生无偏离。主啊，我要跟随你，将我一生献给你，求你引我做你。将你的疼分享出去，求你引我做你的器具。将你的疼分享出去。让最顶来祈祷，主啊。有人要来跟随你，将有人的一生献给你。有人要爱你，有人回应你的呼召，有人要成为你的器具，将你的爱分享出去。主啊，我祈祷，让所有的福建聚会的每一个人，会再亲像挪亚一样，对你有绝对的信心。有人愿意会使顺服，愿意去做你所吩咐咱去做的事，无管是大事小事，主啊，可能有这个信心，愿意顺服做落去，因为咱知影你恩典够咱用。主啊，咱嘛是爱为了这侍奉你，咱愿意付出，完全的付出咱的一切，无管是时间、金钱，还是快乐。主啊，可咱会使愿意安尼款的付出，咱嘛爱忍耐，爱坚持到底。完成主的旨意，主啊，感谢你今日的话语，主啊，来学挪亚安尼款的，会使对你有信心，主啊，感谢你，咱将一切一切荣耀归乎你，奉耶稣宝贵名祈祷，阿门，阿门，哈利路亚，感谢感谢主，真个，咱每一个拜六，咱福建聚会咱有福，因为这新的讲道系列是真个可能知影。这信心是真重要的，所以咱信心的影响响里面，咱还看到真正最圣经的人物，伊人就是因为信心的影响，咱知影这个影响是咱会使学习的，会使去做榜样榜样的。所以下拜六，咱嘛是过一拜有另外一个信心的人物，哦，通过圣经咱来分享给你。在生命里面嘛是会使学到真正最信心的功课。所以会记下拜六。三点，咱线上见，会记麦宝路家己来，带朋友、新朋友做阵来。我即阵爱为你来祝福，好不好？愿天父上帝的慈爱，愿耶稣基督的恩惠，愿圣灵的感动，常常甲你同在，对今日到永永远远。阿门，阿门。感谢了主，会记下礼拜见。
不见不散，拜拜。